那我们在场的秘书长谢立功，其实有讲到嘛，因为这个谢国良200，如果这件事情是发生在2022年，那时候在选市长，如果这个有没有什么关联性？昨天我是从早上大概10点开始，就很多人跟我讲，他说：“哎，那个200跟你有没有什么关联性？”我说：“跟我有什么关系？”我说我那时候要选的也不是我啊，可是大家全部都影射，都是说你，不是影射了，直接写得很明白了，我变成一个币值单位，你知道吗？就是都是写我，然后我写了一大堆，到了下午大概1点多快2点，我实在受不了，我说那我非得要澄清不可哈。还有一个人帮我澄清了，叫四叉猫了，他把时间序就理出来了，因为在那个时候。邱成远他是立委，不分区立委，可是他同时他是负责基隆，就像黄珊珊现在负责基隆一样，责任区，所以是他的责任区。而且那时候，如果要再往前讲一点的话，的确是有人说，哎，那谢立功在这边选过嘛，那是不是这次还是你来选？可是很早我们就这块大家有默契了，那我现在做好我的秘书长工作，那就由邱成远。来努力来经营，包括挂了很多的看板啊，所以到后来大家都很清楚，就是邱成远，包括像立委有时候会刊啊，或者做很多就是所谓的一看就知道是竞选的动作嘛。可是后来平心而论啊，就有传出来说他的民调可能并不是很高，可是到底谁做的这个我也不晓得，也不是民众党中央党部做的。应该也不是他个人做的，反正就有很多人说他的民调不高，那这样的话是不是就要考虑哦？有限资源是不是每个地方都要选？那所以这一段从头到尾应该跟我是没有关系哈。可是后来大家每个人都影射，好像是不是因为我？哎，我没有那么不值钱，好不好？怎么才200万？要给多给我一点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当时就赶快去做了一个澄清。我想。最主要的这个时间点大概是这样。那个时候您是秘书长吗？对，那个时候您是秘书长，那你们有要提名邱成远吗？中间他在准备，而且他的确都有在跑。那个转折就是说是民调不高，可是并不知道是什么真正的原因。民调不高是的确内部有传几份民调，但那个民调我刚才先说。不是民众党自己做的。这个我觉得金华城这个事情，大家都在那边连连看啊。就是晴姐为什么会很生气？因为她被连啊，她收了30万的政治现金，这是合法的啊。然后她因为接受李明的拜托，所以说不要停工，她就被连啊。你一定是收钱，所以你才说不要停工。奇怪，为什么大家都要这样子连呢？就像那个谢。那个刚刚那个谢国良也是被连啊，他是有200，他有承认，好，但他那个他家族，他有承认他家族有，然后但是他有解释理由，是因为他家族听了柯文哲的演讲很感动，所以想交朋友啊，你不能因为你没被感动，你就觉得别人不会感动啊，他就真的感动了嘛，所以就给了200万。而且不是他给的，他没有说他给的，是家族嘛，对嘛，他给的，家族就给了，然后就一定就是错怨子汤，所以邱成远的退选就是因为这200万的关系。200太少了吧？周刊是写谢立功，那谢立功是错的，因为谢立功那时候是选高员，写错。周刊是写谢立功，然后那个没有他，郑运鹏忙跳出来讲，哦，一斤谢立功等于200，哎，郑运鹏这样搞不撞手，熬累了，熬累了。然后。